民众到图书馆看书上厕所，却发现垃圾桶旁有张报纸，怪怪的，上面还戳了一个洞。打开一看，居然是台针孔摄影机，吓得他赶紧通报管理员报警。上完厕所就发现那边有个报纸，我原本不以为是怎样，我就打开来看，发现里面有一台机器。然后我就马上去通知管方人员。警方接获报案，不敢大意，赶紧拿出针孔侦测器，在每间厕所仔细检查。而这样夸张的偷拍情形，就发生在宜兰苏澳的一间图书馆。原本以为这里的进出民众单纯，没有想到现在连上个厕所都要担心有色狼出没偷拍。但是吓一跳啊！这种地方都有了，更何况是其他比较多人的地方。事实上，类似的偷拍针孔种类繁多，除了常见的手表、钢笔，甚至纽扣，近期还研发出针孔咖啡杯、行动电源，还有手机壳，甚至还有螺丝型针孔摄影机。因为种类多，购买容易，加上价格便宜，大约千元上下，也让民众防不胜防。装客厅或是办公室、办公场所走道，这些都是合理的。你说如果要装到什么房间，那个我们都直接拒绝。一般业者都会简单过滤顾客的用途，道德把关。而要避免被偷拍，如果是无线针孔，用无线的摄影扫描器就能发现。但如果针孔没有无线电波时，就可以使用镜头发现器，这也是一般旅馆常用的反偷拍仪器。虽然针孔越做越精密，但绝对没有防不了的针孔，只要善用仪器，小心预防，就能避免有心人士偷拍得逞。记者林医生宜兰报道。